此刻幼苗破土而出，江河破冰入海，新燕破空飞来，我们脚下的这片土地生机澎湃，积蓄了一个冬天的力量，我们从春天再次出发。前行路上常有风雨，坚持还是放弃，我们选择再拼一次。后退或是前进，我们毅然往前一步。是小我还是大我，我们的答案从不动摇。誓死保卫祖国。每一次突破都是跨越无数难关，每一个奇迹都经历重重挑战。我们的目标很宏伟，也很朴素，让每一个平凡的生命都被守护，让那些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得到满足，让许多现在还遥不可及的梦想照进现实。我们相信所有的努力都值得被看见，所有的付出都不会被辜负，所有的平凡终将创造不凡。只要我们坚持道不变，志不改，一以贯之，戮力同心，就一定能够战胜前进中的各种艰难险阻，不断迈向成功的彼岸。每一个奋力拼搏的你我，都是中国一往无前的底气。新的春天，新的起点，一起奔赴下一场山海，去看大美中国，江山多骄傲。